传递医学资讯，共享健康人生。大家好，我是丁医生，肿瘤临床工作20多年，美国认证的营养健康咨询师。今天呢，我们来聊一聊肝脏。大家都知道，肝脏是身体的解毒总司令，是我们一个非常重要的解毒器官。但是很多人一直到肝脏出现问题以后，才发现它的重要性。那在平时的生活当中，我们应该怎么样来科学的进行养肝护肝呢？今天就来和您聊一聊。首先，第一点，喝咖啡。研究表明，每天喝几杯咖啡的人，患上癌症和纤维化、肝硬化在内的肝病的风险可能是更低的。对于一些已经有肝病的人，咖啡甚至可能可以缓解病情的发展。无论是滤泡咖啡、速溶咖啡还是浓缩咖啡，似乎都是有好处的。不过呢，虽然咖啡有益于健康，但它无法取代均衡饮食、健康体重、充足的饮水和规律的运动，这些对肝脏的健康是非常重要的。第二，避免过量的服用对乙酰氨基酚，也就是扑热息痛。对乙酰氨基酚存在于600多种药物当中，包括很多的感冒药和流感药当中都含有对乙酰氨基酚。成人每天最大推荐剂量是4000毫克，超过这个剂量可能就会损害肝脏了。所以尽量避免一天内服用多种含有对乙酰氨基酚的药物，也不要超过药物包装说明书上的推荐剂量。第三，安全性生活。保护自己和自己的伴侣免受经过性传播的疾病感染是非常重要的。其中呢，很多疾病最终可能损害肝脏。像丙型肝炎病毒可以直接感染肝脏，长时间会造成严重的伤害。多数人感染丙肝以后，多年才会出现症状，那个时候呢，往往已经造成了较大的损害。第四点，正确的服药。虽然刚才提到的对乙酰氨基酚是最常见的可能损害肝脏的药物，但其他的药物也可能会这样，特别是在不按照说明服用的时候。肝损伤的风险还可能取决于你的基因的状况，同时服用其他药物和饮食的状况。所以当你开始服用一种新的药物之后，如果出现疲劳、恶心、瘙痒，或者说是皮肤、眼睛发黄这些症状呢，应该及时的咨询医生。像降胆固醇的他汀类药物和某些抗生素，像阿莫西林啊、克林霉素和红霉素等等，就是其中的例子。第五，检查膳食补充剂。膳食补充剂导致了将近1/4的肝损伤。有一些草药，比如说像琉璃苣、紫草、毛蕊花和马蹄草，都含有一种成分叫比洛里西定生物碱。那这种成分可以堵塞肝脏内部微小的血管，可能是逐渐发生的，也可能是在短时间内你大量的摄入这些膳食补充剂以后突然发生的。其他比如像西班牙苍耳、白屈菜、木犀草、矮龙胆和薄荷油这些草药呢，也可能会引发肝脏的问题。所以在开始使用任何的补充剂之前，务必先咨询医生。如果在吃了之后出现极度的疲劳、关节肿胀、腹部不适或者背痛，应该立即停用补充剂，并且马上联系医生。第六点，要警惕草药的肝脏疗法。像我们比较常听见的一些保肝的草药，比如说像乃济草、姜黄、黄芪这些呢，科学研究支持方面都是非常有限的。有一种有时被用于治疗丙型肝炎的草药叫焦太银，几乎就更没有科学根据了。它可能会引发不可逆的副作用，也可以让皮肤变蓝。所以当你在面对医生的时候，告诉医生你所服用的所有的药物、草药和膳食补充剂，不仅是为了检查每一种的安全性，还因为它们之间也有可能发生相互的作用。目前对于肝脏损伤，没有一种草药的疗法已经获得美国 FDA 的批准。
第七，饮酒要适量。喝酒的时候，肝脏会暂停其他的工作来分解酒精，并且呢，把它清除出血液。女性朋友喝酒呢，每天不要超过1杯，男性呢，不要超过2杯。如果饮酒过量了，会对肝脏造成严重的负担，长期可能导致脂肪肝，这是肝病的早期的一种迹象。此外呢，饮酒还可能导致有害的细菌在肠道内滋生，并且进入肝脏，造成损害。所以小酌怡情，千万不可贪杯哦。第八，饮食要吃出彩虹色，也就是要多吃各种颜色的水果和蔬菜，才可以确保摄入到全面的营养和膳食纤维。要避免精致的碳水化合物，像甜甜圈白面包这一类，尽量选择全谷物食品。要适量的摄入肉类、乳制品和脂肪，优先选择来自种子、坚果、鱼类和植物油的好脂肪。同时呢，也要限制糖和加工食品的摄入，因为它们会导致肝脏周围脂肪的堆积，引发代谢功能异常相关脂肪性肝病 MASLD， 也曾经被称为是非酒精性脂肪性肝病。第9点，保持健康体重。我们的目标是要将体重指数 BMI 保持在18到25之间。网上有很多的工具可以帮助你去计算 BMI。规律的运动、均衡的饮食是保持健康体重、降低脂肪性肝病风险的最佳的方法。第10，保持健康的身体成分。即便体重指数 BMI 正常，但是如果你的体脂率很高，肌肉量很低，也就是我们俗称的瘦胖型，或者说是肌少性肥胖，这种情况也会增加肝病风险的问题。所以关注身体的成分，而不仅仅是体重，不仅仅是 BMI， 是有助于保护肝脏和整体的代谢健康的。第11点就是勤洗手。洗手是防止细菌感染、保护肝脏的简单有效的方法。用温水和肥皂充分洗手就可以。在准备食物之前、换尿布之后，或者是厕所出来之后，尤其要洗手。甲型肝炎就可以通过被污染的手传播到食物或者饮料上面。第11，保持机体的活跃性。运动不仅有助于保持健康的 BMI， 还能预防很多的肝脏的疾病。即使 BMI 没有变化，运动也可以改善胰岛素功能，并且燃烧血液当中的甘油三酯。像爬楼梯、遛狗、在办公桌前面站着工作，这些都是除了正式的锻炼之外，保持身体活跃的一种好办法。第13，避免接触毒素。我们家里可能都会有像清洁用品、喷雾罐、杀虫剂这一些家用的化学品，这些当中的毒素可能也会损伤我们的肝脏细胞，所以在使用这些产品的时候，要戴好口罩和护目镜，并且呢，打开窗户进行通风，可以有效的减少伤害。第14，警惕针头传播风险。如果曾经使用过非法注射药物，应该接受丙肝的检测。如果曾经被感染过的针头扎伤，也需要进行检测。即使没有已知的风险因素，在我们一生当中，至少也应该接受一次丙肝的筛查。第15，检查肝脏的损伤。如果你有大量饮酒史，或者有肝病家族史，更是要定期的检查肝功能。因为如果发现问题，越早治疗效果是越好的。但是呢，肝病在初期的时候往往是没有症状的。同时我们还应该检测血糖和胆固醇的水平，这2个指标的升高也会增加肝病的风险。像下面这些情况呢，更可能感染丙型肝炎，应该进一步接受肝功能的检查。那这些情况是什么呢？包括怀孕、年龄超过18岁、接受过透析治疗、感染 HIV、曾经使用过注射式的非法药物、曾经被感染的针头扎伤，
或者呢，在1992年之前曾经接受过输血或者器官移植，在1987年之前曾经使用过血液凝血因子浓缩剂。当然，如果曾经肝功能异常或者患有肝病的，那更加要定期的进行检测。那最后来说一下接种疫苗。现在很多的儿童已经接种过肝炎疫苗，但是很多成年人还没有接种过，所以你可以和医生去讨论一下，你是不是需要接种疫苗，尤其当你的免疫系统较弱或者肝脏已经有损伤的时候，接种疫苗可能就显得尤为重要了。总之，肝脏是非常重要的，但也是非常沉默的器官。如果有一点小的情况，它不会喊疼，但是一旦出现了问题，肝脏的问题往往就是大问题。所以我们要注重护肝养肝。我是丁医生，20多年肿瘤临床经验，美国认证的营养健康咨询师。如果你觉得这一期内容对你有帮助，记得点赞、订阅、关注我们的医生频道。你也可以在留言区写下您所关心的健康问题。咱们下期再见。